大家好，据最近呢，美国的防卫博客的这个网站呢报道呢，说是俄罗斯呢试验了一种新型的武器系统，叫利尔3电磁脉冲炮。那么用它呢是能够击落10公里以内的无人机。这款武器系统呢，它有什么样的一个特性呢？我们呢进来就聊一聊，同时呢也聊一下俄罗斯在武器设计方面的一些特点。那么，利尔3呢，这个电磁脉冲炮呢，它的一个特性呢，就是用电磁脉冲去打击这种无人机，也就是破坏无人机上的这种电子系统。这个能力呢，实际上是以前呢是很少有的，因为电磁脉冲武器呢，实际上是人们很重视的一个对破坏电子设备的一款武器。那么之前呢，电磁脉冲呢，主要是由核弹引起的。它这种原理呢，或者说这种电磁脉冲效应呢，也最早呢是由于核武器才有的。也就是说，在以前呢试验核武器的时候，人们发现呢，在核爆区周围呢，它可以产生很强烈的这种电磁脉冲，对于周围没有任何屏护的这些电子设备呢，产生致命性的破坏，导致呢这些电子设备呢根本无法使用。那么由此呢，人们呢就是开始呢有意识的关注呢电磁脉冲的这种效应，之后呢就一直呢致力研究非核电磁脉冲，但是呢长期以来呢都很少有国家呢研制成功。以前所说的电磁脉冲炸弹，还有像普通的这种电磁脉冲武器啊等等的都没有出现。但是现在呢，俄罗斯真的开始试验这种非核的一个电磁脉冲武器，这是应该说是俄罗斯的一个创举。那么它跟电子干扰的一个情况不一样，电子干扰呢主要是压制，也就是我也产生这种噪声信号，或者说是一些这种欺骗，那么对于无人机也好，或者其他的这种电子设备进行压制，我让你接收不了信号，你看不到真正的目标，屏幕上的都是雷达屏幕上都是一片雪花，或者说你的电子设备呢会致盲。但是呢，如果说你把电子干扰的这些关掉，那么它马上就可以恢复正常的工作。但是电磁脉冲不一样，它是真正的物理破坏，也就是我真正把你就是打掉了，就像炮弹炸了一样。那么它可以把电子设备呢完全的就是摧毁，是不可逆的一个过程，你根本无法修复。所以呢，这个武器系统呢就可以说是目前来说世界上还独一无二。从中也可以看出来，俄罗斯呢，在武器设计方面呢，它是有很多的这种特点的。你像它经常是有一些就是说独创性，别人没有想过的，他去敢想，别人弄不出来的，他就能弄出来。这是俄罗斯经常能够化腐朽为神奇的，令人值得称道的一个地方。在你比如说像很多的这些技术方面，俄罗斯其实呢是落后于美国和西方的，但是它从冷战时期就能和美国呢去进行这种抗衡，到现在呢，它几十年的这种经济呢没有太大的发展，但它依然呢在武器装备方面呢，能够不时呢去拿出来一些新货，而且性能还不错，就可以看出来它是整个的这种有独创的一个思想，这一点呢是它值得很多人学习的一个地方。那么你像俄罗斯研制的这些小型的舰艇，那很多人大家都看不起，认为这种小型的舰艇的话，跑不远，而且呢装的东西也不多。但呢，俄罗斯恰恰不一样，它给这上面呢就装了8单元的这些通用垂直发射系统，也就是3S14E、3S14U 这种垂直发射系统。那么它就可以呢发射远程的巡航导弹，这样一来呢，让这种100吨级、几百吨级，甚至就是1000吨级的这些轻型舰艇呢，变成一个战略性的打击武器。那这一点呢，就是跟其他的一个国家设计的完全不一样。那其他的国家想着，那你几百吨，那就是几百吨的船，装小型的一个武器，近程的武器，那么1000吨级也一样。但是俄罗斯不是这么想。他认为跟随别人的话，只能永远落后，
我把这个东西我装上上千公里这种巡航导弹，那么我就可以打对方的上千公里这种纵深的目标。那你就不敢小看我这种小型舰艇了，而且呢，它造的量还大。你像它的22380，还有像22800，这些呢，小型的这种舰艇呢，它现在能造已经上百艘了。那么加上这些加装的每个8单元的这种垂直发射系统的话，那它的远程打击能力呢是有了很大的增强的。那同时呢，它在高超声速武器方面呢也是发展的比较快。你像锆10的这种高超声速反舰导弹，它已经搞出来了。再经过1-2年的试验，它就可以呢，正式的进行列装。再一个呢，你看它的匕首，这种反舰导弹，别人呢是搞陆基的，它是搞空基的。我把这个东西挂到米格31战斗机上，这样一来的话，它的这个西脑结合也是化腐朽为神奇了。你像米格31的话，这款战斗机呢，是它严格来说是一款截击机，主要是对付敌方的这些高空的侦察机和战略轰炸机的。你要是让它进行空战的话，它并不是很强，因为它主要是凭着高空高速嘛。在现代的战争中，那么以这种截击机的话，那要对付对方的这种先进战斗机，其实比较吃力的。但是人家变个思路，我把这款呢变成一个攻击机。那么我挂上匕首反舰导弹之后呢，我可以让它去成为一个快速打击系统，因为米格31的这种速度快，再加上它这个匕首的这种高速，那这种快结合，一下子就成了一个令人生畏的武器系统了。那这就是可以看出来俄罗斯还在化腐朽为神奇上的一个很大的特点。那么你像它在冷战时期研制的米格25也是这样。别人看它呢也没有什么复合材料没有什么先进的这些东西，但是人家不一样，我要求我达到的目的就行了。一呢就是飞高速，二一个能飞很高的这种高度，只要这2个核心的指标实现，那其他的我都可以容忍。那这点呢就是俄罗斯的一个有所为有所不为的，而且它不是跟踪式发展，因为你跟在别人的后边，你哪怕也能建立一套系统，那你总是一个跟随式的。你的这一套呢，跟对方呢是有很大的相似性。如果说技术上你还超不过别人的话，那你永远都是跟在别人后边的一个模仿者，而不是一个独创者。那这一点来说，那么俄罗斯呢，它是有它的一个优势的。另外一方面，我们看到就是在俄罗斯的一个芯片技术它并不是很强。那么为什么它还能整天呢捣鼓出来这么多的先进武器呢？其实这个呢，就要从芯片的一个军用的一个特性来说了。因为军用芯片的话，它对线程要求呢并不是很高。比如说像现在，你手机上已经开始琢磨的就是3纳米的这种芯片了，甚至呢2纳米的这种芯片呢都已经开始进入技术的一个储备应用阶段。那对于军用来说它根本要不了这么高的一个线程。军用的话，芯片的话，你包括美国战斗机，可能大家都很难想象，美国现役的有很多的这些 F-16 Block 40的一个战斗机，用的还是486的芯片，还有就是老掉牙的这种奔腾的一个芯片。那还有呢，大量的这些现役的武器装备呢，也是用的65纳米的这种制程这种芯片。那由此可以看到，美国的这种军用系统呢都是如此。那么俄罗斯呢，那显然是不担心它的军用芯片呢存在什么太大的问题，因为军用芯片的话，它对于可靠性、抗冲击等等能力呢是要求非常高。它对于这种工艺还有像线程的话要求并不是很敏感。因为在战争中人们发现呢，就是这些65纳米这种制程的这种芯片呢，你别看它工艺上比较差，但是呢它抗电磁干扰的一个能力呢是很强的。相比之下呢，现在的这些芯片呢，其实抗干扰能力呢不是特别高。再一个呢，军用芯片要求的这种环境使用能力呢是非常苛刻的。你像军用级的这些芯片，它工作温度呢可以达到零下55度，那么高温的话是125度，就是军用的 CPU。但是民用的，你像特别是商业级的这些芯片呢，它只要0到70度就行了。
所以呢，这个跟军用的就没法比。还有你像大家看到的，像军用的计算机，那么就是笔记本的话，它是很厚、很笨重，因为它要抗冲击、抗电磁脉冲，抗高低温等等的，它要求非常高。你民用的笔记本呢，到了战场环境呢，根本就用不成。所以呢，这些呢也是俄罗斯呢，它可以呢，用它比较落后的这样技术来，搞出来很先进的这种武器系统，这样的很重要的原因，因为它的系统设计能力呢是非常强悍的。好了，今天呢节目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有喜欢的朋友呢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转发并评论。我们下期再见。